现在所有人都唾弃我，憎恨我，他又喜欢我了。他可真是一点好处都没捞着，也太吃亏了吧。不过他喜欢我，总归是比喜欢别的那些乱七八糟的人好。至少我能好好陪伴他，不会让他受委屈。要是他真觉得吃亏，我就再对他好一点呗，也不是什么难事。一番思索后，魏无羡盖棺定论：蓝湛喜欢我，真是一个深谋远虑的好决定。他们在山顶落了脚，此处清风徐徐，凉意悠悠，绿荫如盖。他们在一片苍翠中漫无目的地走了许久，于青草掩映处发现一条不起眼的小径。走到小径的尽头，眼前浮现出一座小小的木屋，房门大敞，外墙上爬满了枯藤。魏无羡在门口叫了几声，无人响应，便索性径直走了进去。屋内光景则与屋外一般破败，屋子中间是一架摇摇欲坠的床，角落里有一把布满灰尘的桌子，看来的确是许久未有人居住了。不过在靠近窗子的地方，却横亘着一把藤编的躺椅。魏无羡随手掸了掸灰，便一屁股坐了下去，又招呼蓝忘机找个地方坐下歇息。蓝忘机举目四望，似乎是找不到合适的落座之地了，便端端正正站在一旁。魏无羡后脑勺枕在手臂上，翘起二郎腿，舒舒服服地躺了一阵后，不得不由衷感叹：不管这房子的主人是谁，必定是个极富生活情趣之人。此处位居山顶，视野极佳，往窗外望去，更是云遮雾绕，如临天上宫阙，过的不是神仙日子是什么？魏无羡忍不住跟蓝忘机搭腔：你说这房子还有人住吗？若是真没人了，不如我就征用了；若是有也无妨，我就在这附近再盖一座。在这里？是啊。蓝忘机一怔：你要留在这里？魏无羡皱了皱鼻，悠悠道：倒也不必是在这儿，其他地方也行。反正呢，我就想找个荒郊野岭，到时候没人知道我在哪儿，也没人找得到我。他们爱怎么编排我就怎么编排我，爱给我扣什么锅就扣什么锅。我呢，就快快活活当我的自在活神仙。他后背往摇椅上一靠，躺得更肆无忌惮了些，怡然自得。以前我爹娘就有座这样的房子，哦不对，是有好多座。他们那时到处云游，在好多地方都盖了房子，这样无论游到哪儿都不愁没地儿住。他们一般都爱找这种荒僻到大半年都不会有人去的地方，而且房子盖的也简陋，不怕被人抢了占了去。如今眼看着真相就要水落石出，他也向蓝忘机袒露了真身，是时候得为自己考虑考虑将来了。像这种鸟不拉屎的穷山僻壤，出没的邪祟通常足够野蛮，且变化多端，猎起来乐趣无穷，而且也不会有哪个仙门中人来扰人清静，简直是为我量身打造的宝地。蓝忘机四下环顾，才道：此处应当是间弃屋。魏无羡的目光扫量了一圈，又啧了啧嘴，摇头道：还是算了，不合适。蓝忘机问：为何？太小了，住不下。蓝忘机面色一凝，呆呆地重复道：住不下。是啊，这房子也就够住一个人吧。蓝忘机呼吸滞涩了一下。你……其实魏无羡过去的确是打算一个人住的，一个人住多好呀，想吃什么就吃什么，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就算把房子弄得乌烟瘴气，也不会有人管他念他，没有比这更舒服的生活了。只是现在毕竟有些事情不一样了。魏无羡又想起了什么。对了，你会织布吗？蓝忘机眉眼低垂，面色恍惚，猛地回过神来，心不在焉地摇了摇头。魏无羡兀自笑道：就知道你不会。蓝湛不会织布，我也不会织布，那就没必要制织布机了。反正蓝湛有钱，也不是买不起新衣服。魏无羡心想，他跟蓝忘机两个人的小房子肯定不能再由他那么随心所欲，还是得收拾得干干净净的才可以，至少得有一个杂物间，供他放自己那些杂七杂八的东西。浮想联翩之际，魏无羡眼睛余光瞥见一旁的蓝忘机点了点头，又听见他轻声道了一句：这样也好。魏无羡微微一愣，对上蓝忘机的目光，灿然一笑。
微风夹带着青草的气息，从窗缝中溜了进来，拂过他安然的脸庞。魏无羡缓缓闭上了眼睛，心神也让风涤荡得格外轻盈。突然，他耳畔传来零零琴音，是他熟悉的旋律。魏无羡慵懒地半睁开眼，嘴角一勾，拖着嗓子道：“又要休息？早上不是弹过一次了吗？需加快进度。”蓝忘机琴弦上的手指治了治，又补充道：“时间紧迫。”魏无羡不置可否地闭上了眼。他不明白时间哪里紧迫了，只觉清风拂面，妙音绕耳，悠哉悠哉，无忧无虑，两辈子加起来都再也挑不出如此闲适的时光。接下来的路程中，二人便像这样走走停停，比起查案，更似游山玩水。越往陇地走，眼前景色越发苍茫，湖光水色渐渐褪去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片片黄沙戈壁。对常人来说，陇地绝对算不得一个宜居之地，说是山穷水恶也不为过。可魏无羡却觉得住在荒漠里也别有一番风趣。他还暗下决心，待到一切尘埃落定，一定得在此地给自己物色一个足够宽敞的窑洞。进入陇东地界，他们途径了那座山崩的孤峰。上次二人造访此处时，蓝忘机重新封印了棺椁，一举歼灭了残存的食魂煞，还连带着将此地大大小小的邪祟都一网打尽。从风邪盘的指示来看，这里的邪气怨气确实比上次轻了不少。从孤峰到独秀岭的一路上，他们沿途询问山民，都说最近没什么怪事发生，也没有人再离奇死亡。如此看来，当初在独秀岭作祟的食魂煞，的确是来自这尊古尸棺椁了。在与山民的交谈中，另一件事也逐渐明朗。据山民所言，离孤峰最近的几片山区，最早也是在修士暴毙次日午后，才接连有山民死去。可相距较远的独秀岭，却是在那日清晨就有食魂煞出没了。这便印证了魏无羡之前的猜想，食魂煞果然是听见了笛音，才被率先引去了修士所在的瞭望台。抵达独秀岭后，二人又去瞭望台探寻了一番，不过并未得到什么新的线索。魏无羡梳理道：“如今我们已经知道，有两股势力在相互缠斗，破坏棺椁禁制，放出食魂煞的是一股，吹笛嫁祸于我的则是另外一股。韩光俊，你听我从头到尾将经过捋一遍，看看有没有什么错漏。”好。首先发生了一场山崩，山崩自然不受人掌控，可此地山崩频发却是广为人知的事实。有人蓄谋已久，就等着山崩发生，好去破坏棺椁禁制，放出食魂煞。如此一来，他便可以将禁制失守、食魂煞涌现一事推到山崩身上。但此人做事严谨，他知道食魂煞这种级别的邪祟，虽是能轻易杀死普通人，但不一定能难为得了有功夫傍身的修士。为了保险起见，他便用一种极其阴险的西域毒香，提前将修士毒死。因此，他放出食魂煞，并非为了取修士性命，而是为了掩人耳目。待到第二日，整座山上必然布满了食魂煞，也布满了惨遭食魂煞毒害的山民尸体。到时候，人们自然会认为修士和山民一样，都是死于食魂煞之手，这便是此人打的如意算盘。此地没有仙门驻守，也不会有人认真分晓，很容易便可蒙混过关。谁知就在这时，意外发生了。案发当晚，此人前脚刚给修士下了毒，后脚却听见笛音传来。这一来，便让修士之死与山民之死泾渭分明，无从混淆。二来，又把夷陵老祖牵扯了进来。原是一场不起眼的天灾，如今跟夷陵老祖扯上了关系，仙门百家必然不会轻易放过。此人知道事情怕是包藏不住，便欲破釜沉舟，与同党鱼死网破。如今我们知道，这第一股势力或许就是金光瑶，可若真是如此，那另一股势力就更让我胆寒了。试问这个吹笛之人得知道多少事情，才能安排这样一出大戏？首先，他得知道金光瑶有杀人灭口的计划；其次，他得与莫玄羽勾结，安排献社还魂一事；再次，他还得安排人手在独秀岭吹笛，
以便嫁祸于我。我还怀疑，当初在金陵台，金如松的嬷嬷递给我香蕉，恐怕也有他在背后指使。可我想不通的是，他为何要如此大费周章？既然他手握这么多线索，为何不干脆像柳宗主那样写一封告密信，让林哥将消息带去仙门百家？蓝忘机沉吟片刻，缓缓道：或许他缺乏证据，再或许他还有别的诉求。魏无羡点头道：这么处心积虑，总不可能真只是正义使然，要把仙都拉下神坛吧？只可惜这人藏匿的太好了，我们能得到的关于他的消息也实在是太少了。